去的观点容易让你一成不变，肤浅固有的偏见迷惑你，有新的主见浮现。忽然间发现，我们离最初的誓言渐行渐远。你是否还记得那个青涩的追风少年？有多少勇气推迟在那改变的瞬间？有多少双眼期待下个奇迹再次出现？时间为你转身，因为你肯冒险，注定这不平凡的一切伴你坚强一路向前。一切交给时间，你会精彩呈现。勇敢和执着，许下心愿不灭不变。那太好了，让你回去还不好啊？可是，哎，别可是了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当初 CAEA 呢，替谢天成把你赶出来，现在又让你回去，确实是有一点不尊重你。但是你想想啊，你不是一直都有一个梦想去纽约总部吗？跟你那个什么谈判专家，你的偶像坐在一起谈判，所以啊，为了你的梦想受点委屈，其实也没什么关系。哦，更重要的是呢。只有在 CAEA 里面才能找到替你爸洗清冤屈的那个关键人物。蔡天蓝，我已经不抱任何希望了。你不能这么说，只要人还没死，就不能放弃最后一线希望，懂不懂？别丧着个脸，笑一下，掐掐你。哎呀，一掐你就好了。以后多掐掐你好吗？好了，谢谢你。最近我跟辞职信还挺有缘的，不过这一次我批得心甘情愿。天宇，对不起。是有那么一点对不起我了。不过呢，薇薇，加油，祝你美梦成真。谢谢，我一定会的。你找谁？我来上班呢，里面是我的办公室。里面是肖老师的办公室呀。肖翔占用我的办公室，是周总让我来的啊。你有预约吗？麻烦你给崔西打一个电话吧，她是我的助理。Tracy， 哦，她在我进来第3天就离开了。蒋可呢？蒋可，啊，蒋可去了杭州分部。Kiki 呢 ？Kiki，
喂，保安部吗？28楼的谈判部上来一个很奇怪的女人，你们派人上来看一下吧。嗯，好。我直接找周总说。哎，你没有预约不能进去。哎，你没有预约不能去的。唐老师，对不起，我是新来的实习生悠悠，是他们逼我这么干的。怎么回事？怎么跟你说的啊？见着他之后，你要恶狠狠地骂他、推搡、动手了。怎么一看见他就怂了呢？戏份儿啊没了呀！领导，这个特别的欢迎仪式你还喜欢吗？这敢不喜欢？这是我想了好长时间才想的。你们怎么这么幼稚啊？永远都长不大。你不回来，我们永远都长不大。恶心。我是你的哎熊。呦，这不是童薇回来了吗？肖总你好，欢迎你继续跟我作对。说什么呢？这刚回来，非弄得硝烟弥漫。谁要和你作对啊？我肖翔是那样的人吗？啊，就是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为我准备的这个欢迎仪式，我很感动，谢谢。哇！谢谢周总。怎么样？工作上没什么问题吧？需不需要给你几天时间调整状态？不用，一声令下，随时开工。工作不急，先把正事办了吧。这是今年 CAEA 的年会会在苏州，你代表咱们上海部参加吧？要不还是让老肖去吧。你出了成绩，让老肖出头，这不太公平吧？我是觉得老肖熬了这么长时间，也挺不容易的。我这刚回来，你能不能让我低调一点啊？你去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听说蔡天蓝也会出现。真的？我在名单上看到了他的名字，但是说是暂定。他这个人神出鬼没的，谁说得准呢？你去碰碰运气吧。好，谢谢周总替我想着。老肖那边你不用担心，我会做他的工作的。祝你好运。你就是6班的童薇吧？我不认识你们。玩着玩着就认识了。哦，什么呀？谁不知道你爸贪污了一大笔钱，被家暴后自杀了？你不就是一个罪犯的孩子吗？我们带你玩是看得起你，别不知好歹。就是。你胡说，我爸没做那种事情。死鸭子嘴硬，大家都知道你爸就是个贪污犯。哎，对他爸就是一个贪污犯。贪污犯，贪污犯。爸，总有一天会找出真相的。爸，妈，终于到了真相大白的时候。看着好疲惫。又要出差啊？这次我应该可以见到蔡天蓝。真的假的？嗯。之前周总让我去参加苏州 CAEA 的年会，说蔡天蓝可能也会去。可能。他说这个人飘忽不定的，所以能不能碰到他，得看运气。这帮人就愿意装得神经兮兮的。我要是能跟你一块儿去的话，我一定帮你揍他们一顿。我要是能碰见他，我宁可让他揍我一顿。紧张吗？
说不上来。看来我能做的只有在家替你祈祷了。会长，旅途还顺利吧？房间已经安排好了，这边请。哦，还没走啊？都到吃饭的点儿了，先吃饭吧。我累了。那会长您先好好休息吧，我先撤了。雷兄，我已到苏州。你好，是童老师吧？我是负责接你的，我叫贾晶晶。你好，晶晶。里边请。童老师，这是今天晚宴的流程，您先看一下，上面有我的电话，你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来找我。今天宴会人来得齐吗？啊？我是说，听说会长常年在美国，他今年会来吗？你是说蔡会长是吧？他已经到了，我前面已经看到他了。哎，那你能安排一个时间让我跟会长单独见面吗？这个恐怕有点难度，因为这次蔡会长在苏州只待2天，底下的人要见他都是提前预约的。您突然要见他，我怕约不到哎。可是我有非常紧急的事情，麻烦你了，帮我安排一下吧。我人微言轻的，哎，要不然这样吧，你写一封邮件申请一下，说不定可以的。写邮件，要多久才能回复啊？这个我就不知道了。这边请吧。哦，蔡先生，快请进。雷先生在等着了。你好啊，雷先生。哟，蔡会长，您好，您好。久仰大名，今日终得一见。童老师，晚上7点钟准时开始，您先休息一会儿，晚上见。流程给你，我先走了。喂，怎么样？见到蔡天来了没？宴会还没开始呢，你怎么比我还紧张啊？不管了，听天由命吧。我在为你祈祷，注意身体。工作完了，我去车站接你。好。童老师，童老师，曲总旁边的那位就是蔡会长，你应该是第一次见到他吧？童伟，我给你引荐一下蔡会长。好，曲总。等一下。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？没事，走吧。会长，这就是我们蔡会长。会长好。哦，你就是我们 CAEA 上海分部的童威吧？你这一年动静可不小啊！
我虽然是与世隔绝，却也略有耳闻。童伟啊，会长这么欣赏你，你得好好谢谢会长。谢谢会长。别这么说，你的成绩是有目共睹的，不然我也不会下提拔。我现在老了，能做的事情也就是为你们这个亲近的人呐，说说话，开开路。会长，哎呀，天南兄，好久不见啊！在美国过个世俗了吧？哎呀，哪比得上李潇洒呀！听说下个月你要去北极看极光了。我跟你说，人这辈子童老师，必须结婚极光。广州分部的吴小姐想见你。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广州分部的谈判官吴小姐。您好，您好。这位是上海的谈判官童小姐。不好意思，我先失陪一下。曲总，蔡会长呢？啊，他有点不舒服，先离开了。你们俩。我有重要的事情找您。姑娘，不着急，有事儿慢慢说。对不起，我刚才太失态了。找我有事吗？我知道我现在说这个挺唐突的，不知道您还记不记得两个人，童博学，还有何小慧。你是？我是他们的女儿。哎呀呀呀呀！你看看你，你说话的神态就跟博学是一个模子里印出来的。哎呀，我真是老糊涂了，我早该认出来啊！我和你父母那是挚友了。当年如果不是为了一个意外，我是应该看着你长大的呀。我今天来是想跟您求证一件事情。你说。我父亲轻生那天，您是不是在身边？这件事情的来龙去脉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您能不能告诉我？事情过去了，就让它过去吧。我过不去。这件事情已经在我心里那么久了。如果您今天不告诉我的话，我是真的过不去的。请您告诉我吧。童伟啊，你父母已经走了，你就不要再难为自己了。能不能请您告诉我，我父亲他是不是真的收受贿赂了？我累了，我也休息了。蔡叔叔，我求您告诉我吧，当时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？
就算我爸爸他真的做了那样的事情，也请您告诉我。你一定要知道，我是怕你会难受的。没关系，我已经做好准备了。您说吧。当年，我、你爸爸、你妈妈都是斯坦福商学院的学生。那个时候留学生都很少，能够在商学院就读的华人更是凤毛麟角了。当时我们3个人的导师是号称全球商业谈判第1人的罗杰·蒂姆。那个时候在国内，谈判还几乎是完全真空的领域，全国上下都找不出一个职业的商业谈判专员。你父亲之所以要回国，一来是为了报效国家，二来也是为了你奶奶。那会儿我们几乎所有的同学和老师都认为这样会影响他的前途，都持反对意见。可他执意不肯，你妈妈也就无条件地跟着他回了国。不久，便有了你。你父亲也进了一家外企工作。早年的外企是很舒服的，拿着普通人几10倍的高薪。虽然表面上看着风光可是你父亲他是有自己的难言之隐。难言之隐是指什么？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当然外企也不是净土。你父亲是个读书人，上知天文，下晓地理，可是人情世故他却一窍不通。用现在的话来说，就是什么潜规则呀，等等等等，他全然不懂，他也不在乎。我觉得我们每个人做事都要讲究变通，做谈判也是如此。可是他呢，偏偏就只认死理，里里外外得罪了不少人所以他的事业一直就很不顺利。当时能进外企的，可以说每个人多多少少都有些能力，可是你父亲得罪了他们，所以很快就遭到了众人的排挤。所以，他轻生是因为被排挤。他虽然是一介书生，可也没有那么脆弱。那是因为有一件事情把他逼上了绝路。我和你父亲重逢是在一个跨国谈判项目上。商场上我们虽然是敌人，可是私下里我们还是把对方当作朋友。唉，没想到美方公司居然请的是你。亚兰，咱们老同学一场，谁也不许手下留情必须各司其职，寸土不让。读书的时候每次模拟谈判我就没赢过你，这次我们实战，我一定让你铩羽而归。好了好了，这老同学这么多年没见面了，不先说上几句热乎的话，这一上来就刀光剑影的。再这样的话，我可不陪你们了。哟，小慧生气了。行行行，我干了，赔罪来，老同学实不相瞒，这是我替公司谈的最后一个项目。什么意思我们打算移民美国了。移民美国？哎，博学当初可是你哭着喊着从美国回来的，怎么才干了一阵子又要回去了？我也不想，可是一言难尽在那次重逢以后的饭局上，你父亲跟我讲了他在工作上的种种不顺，这些事情呢，情理之外，也是意料之中的。看得出来他非常后悔当初回国的时候没有听我的劝。可是事已至此了，他要回美国，我当然为他高兴了。我甚至邀请他和你妈妈到了美国以后，可以先住到我的公寓去，然后再慢慢的找房子。那天晚上，博雪、小慧和我们喝了许多酒。小慧说你爸爸很久没有这么高兴了，我们
畅想着未来在美国的生活，甚至约好要带着你去迪士尼好好的玩一玩。可是谁想到，就在第2天，风云突变。请坐。哪位是童博学？那天，当我们即将开始第2轮谈判的时候，我是。门外突然进来几个检察院的人，他们怀疑你父亲在谈判过程中，为了谋取不正当的利益，出卖了公司的商业机密。小辉，快进来。小辉，小辉，你别着急啊，这一定是他们搞错了，这里边有误会。我了解博学啊，他不是这样的人，他根本做不出这样的事情来。不，天蓝，他真的犯了错。你说什么？怎么办？你怎么跟着胡说呢？我怎么办？这什么呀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里面肯定是有误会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别激动啊！我妈妈给您的日记本上面到底记载了什么？那是你父亲的日记，上面记着他在公司里遭遇到了种种不顺。他年轻的时候是天之骄子，可是人到中年却一事无成。看得出，他的内心在慢慢的发生变化。直到某一天，他在日记里记下了自己第1次妥协。您是说？是的，他受贿了。更要命的是，他把这个过程完完整整的记录了下来，这就成了他铁的证据。我真的想不通，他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原因是多方面的。日记中他挣扎，他犹豫，可是当他想到你母亲为了他放弃前程跟他回国，他想到了你，想到了你奶奶，他一时糊涂，就收取了我们公司给他的20万美金。在那个年代，这可是巨款呐！这点钱足以让他在监狱里待上几10年。没想到，你真的能找到这个？我知道，弄清楚你父亲当年那桩案子的真相，是你一直以来的心愿。但你把所有希望全寄托在蔡天来身上，我始终觉得不妥。我从去年的一个案子上受到了启发，找到你父亲出事的蛛丝马迹，我想这应该对你有帮助吧。难怪我看到爸爸的笔记本少了几页。是小辉撕的。哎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天蓝，你别管。我知道这样不对，但我没有别的办法。我不能让他们把博学抓走，所以我要回来，我要回来。当时，你的母亲已经完全六神无主了，而我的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：博学是被逼到这一步的。我们同学一场，我必须要救他。然而，你的父亲在检察院的人出现的那一刻，他的意志已经完全崩溃了。博学，你说话呀！他们问了你什么呀？我对不起你，小慧，我对不起这个家。博学，你别担心，我已经为你联系了最好的律师。
他说你这个事情可大可小，不过你记住啊，从现在开始你就保持沉默，能不说话的咱们尽量别说话。不用的，田兰，我完了，我毁了。事情没你想的这么严重，我们做最坏的打算，把这个钱退回去，啊，我们争取减刑。不行，一个人静静。可以吧？好吧。接下来会是一场硬仗，你千万得多吃点，陪着博雪一块挺过去。你要是垮了，他怎么办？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？哎，难道博雪事先没有跟你透露一点吗？要是我知道了，我会让他去做这事吗？711的客人跳楼了！什么？什么？哎，小慧，小慧！博雪，博雪，小慧，你醒了。好，来。他怎么那么糊涂？犯了点错误，顶多等他几年就好了。他为什么要选择这条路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冷静点，小慧，来，躺好，冷静点啊。你要想想，你和博学的女儿，她还小，她需要你照顾。你要是垮了，女儿怎么办？想想他，振作起来。天蓝，我想喝杯水，帮我倒杯水好吗？好，稍等。所以，爸爸真的拿了不该拿的钱。孩子，从法理上来讲，你父亲的确做错了。可是人生在世有太多的无奈，他这一生看起来是光鲜亮丽的，实际上呢，他内心十分的痛苦。我希望你能够理解他，继续爱他。当年的事我也有错，如果我能再细心一点，我再仔细一点，你妈妈也不会跟他去。我真的特别后悔，对不起你。是爸爸的错。他确实做了不该做的事情。今天谢谢你，我追寻了这么久的答案，今天终于知道真相。我想我该走了。啊，让我的车送送你吧。不必了。啊，以后有什么事儿，来找蔡叔叔啊。
你先别急，怎么了？你告诉我。童薇，童薇，喂，童薇，小飞哥，怎么了？我不知道，但童薇出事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崔姐，你现在立刻马上把童薇在苏州酒店地址发给我，还有 CAEA 相关接待人员的信息全部都给我。怎么了？先别问那么多了，让你给你就马上给我。好。喂，哦，是谢先生吗？哦，我就在酒店大堂呢。好，好，好，我在这儿等你啊。先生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您是谢先生吗？是，童薇联系上了吗？还没有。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昨天晚上童老师说，他想见会长，一直心神不宁的，他想跟会长单独谈谈。让他见到了吗？见到了，然后就跟他失去联系了。童薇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千万别出事。童薇，童老师，童薇，哎，童老师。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医生说你受了严重的风寒，把这个喝了。昨天蔡天蓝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跟我说，他说我爸确实收了贿赂。蔡天蓝说的。事情都已经过去这么久了，你别多想了。人无完人，没有人不会犯错误。在我心里，我一直都相信他是被冤枉的，他是有苦衷的。这13年来，支撑我活下去的唯一的动力，就是还他一个清白。结果我错了，不知道我在干什么。你能明白我的感受吗？当然能。我明白。我想回家。回家？我带你回家。我想回家。不哭啊。
谢谢你。回去让彤姐注意休息，慢走。事情大概就是这样了。微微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碧晨说了，微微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好好休息。不相信寂寞就好，轰轰烈烈，爱要趁早，给你个热情的拥抱，在最热闹的街角，强调一定天荒地老，连1分钟都不能少，不再会被轻易讨好，不想要就说不要，我只